去的父亲节对田亮可不是一个愉快的经历。森碟让田亮过了一个难忘的父亲节，面对满头的小辫子和十个手指颜色各异的指甲油，田亮一脸无奈，只能苦笑了。田亮感叹，父亲节让森碟硬生生过成了母亲节，整个人都有心理阴影了。早在四年前的父亲节，才三岁的森碟就给了田亮一个惊喜。当时田亮接到了森碟从幼儿园打来的电话，说谢谢爸爸养我，给我买玩具。田亮立马放下工作，感动了好一会儿。四年后，森碟给了爸爸更大的惊喜，森碟要把爸爸打扮得美美的，于是借来了妈妈也一欠的指甲油，给爸爸一个个手指涂过来。不多久，田亮的指甲就变成五彩斑斓的了。这还不够，以往都是爸爸给森碟扎辫子，父亲节森碟也要给爸爸扎。田亮被女儿扎了好几个充电辫，还别上了卡通发卡，配上她一脸菜色的表情，真的太搞笑了。网友还帮着森碟调侃田亮，田妈妈节日快乐。夜色新闻中心，刷报道。